我们新手学会判断这个元件的好坏，电路板修起来就很轻松了。它叫做三端精密稳压器，只要我们看到上面有这个431的数字标识，就能确定它就是这个元件了。它在很多电路板上面都会存在，包括开关电源、控制器、逆变器、空调主板、冰箱主板、洗衣机主板等等都会使用到这种元件。它在电路中主要的作用就是起到稳定全局的作用。如果我们发现任何一个电器主板上面的电压出现不稳定的情况，我们首先就要检查这个元件的好坏。判断它的好坏呢，我们首先就要了解它的引脚功能。我们看这个就是它的引脚功能，一脚是它的参考级，用字母 R 来表示，同时也是取样电压输入引脚。二脚是它的阴极，用字母 K 来表示，同时也是电源正极输入引脚。三脚是它的阳极，用字母 A 来表示，同时也是电源负极输入引脚。它的控制原理呢，就是当一脚的电压大于 2.5 伏的时候，它的二脚和三脚之间就会增加导通程度，那么从而就会拉低一脚的电压，让它保持在 2.5 伏。当一脚的电压低于 2.5 伏的时候，这个二脚和三脚之间就会减小导通程度，从而增加一脚的电压，让它维持在 2.5 伏左右。判断它的好坏也很简单，我们只要记住这3种数据就行了。第一，我们用二极管单位测量，红笔接三角，黑笔接一角，正常测量数值为 1.08 伏，反过来测量为 2.5 伏。第二，红笔接一角，黑笔接二角，正常测量数值为 0.8 伏，反过来测量无数值。第三，红笔接三角，黑笔接二角，正常测量数值为 0.6 伏，反过来测量无数值。如果都符合这个测量数值，就说明它是正常的。好的，如果大家想学习更多家电电路板维修技巧，可以点击下方零基础维修教程进行学习。